大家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哦？人们为什么会选择说谎？其实啊，人会选择说谎的原因，是因为知道听的人没有听实话的勇气。我讲完这个啊，大家不一定会认同我的观点，我知道，请别着急，好不好？听我来仔细的跟大家讲一下这个观点，我会带大家去思考一下这个观点。嗨，我是 Dawson，一个善于从生活当中发现人生哲理的创意人。好，善于生活当然也从电影里面了。所以今天呢，我要带大家看的这部电影啊，是2014年由阿米尔汗主演的《来自星星的傻瓜》，好，是一部印度电影。那这部电影当中呢，会提出一个我看完以后的一个思考，这个思考啊，保证颠覆大家对这件事情的印象。这件事情到底是什么呢？是阿米尔汗他是一个外星人，然后他们在外星球的沟通语言其实都是靠心电感应的，所以因为他们靠心电感应，就不存在语言沟通这件事情，所以他也不会有说谎话的困扰，因为他心里想什么，对方就可以知道他在想什么，对不对？而且啊，他在讲这个过程当中没有情绪啊，他今天喜欢就喜欢，不喜欢就不喜欢。但也就是因为我们有语言的沟通，所以我们心里想的跟我们想要表达的有可能就会是不一样的。在电影当中啊，他就在举例啊，你们人类啊，你们想的东西跟你们讲的都不一样啊，所以这件事情就引发我的思考。如果今天我们就像外星人一样，我们对所有事情都讲实话，那对方能接受吗？如果对方今天不能接受我说的实话，当我讲了以后跟我发脾气了，那我还要讲实话给他听吗？好，这个困惑啊，就在这件事情上我一直在思考。后来我就开始在思考了一个问题哦，这个问题就是我们刚出生的时候，是不是就跟外星人一样，对这个地球的一切都感到好奇？我们到底是什么时候开始学会说谎话的？我就想到了一件事情啊，我记得我小时候老师问说懂不懂，很多小朋友就说我懂，可是我就是不懂啊，我就会问老师说，老师我其实不太懂，可不可以再讲一次啊？老师就不厌其烦的在讲，讲完以后我还说老师我不懂，好，老师就觉得有点不耐烦，他就继续在跟我讲，讲完以后我还是说老师我不懂，弄到最后老师就说你是故意的吗？你是比猪还笨啊！这个时候啊，其实我就开始纳闷啊，我就真的不懂啊，我不懂，我为什么还不能讲？为什么我讲我不懂，你还要发我脾气？所以为了不让老师发脾气，我才开始说好，我懂。好，这是我印象当中第一次说谎话。那到底是我没有听实话不对，还是老师没有勇气听实话不对？你看哦，这个是我在讲小时候的事情。如果我再换另外一个角度问大家，我们如果都变成大人，如果你同时爱上了两个人，并且你都在跟他们交往，哪一个你都不想放弃，请问你敢跟他们两个人说你爱着他们的同时，你也爱着另外一个人吗？我想绝大部分人都说他不敢吧。为什么不敢？因为你知道啊，你如果讲出了实话，别人一定会觉得你荒谬。如果你讲出了实话，一定会有人逼着说你一定要放弃一个。这个问题就来了，可是我明明就喜欢两个人，为什么我还不能讲？为什么我不能喜欢这两个人？因为啊，在我们的世界观里面，在我们的价值观里面，在这个道德规范里面，你不能喜欢两个人啊，你只能喜欢一个人。那这个问题就来了，爱这件事情不应该是同等的吗？我可以爱一个人，我也可以爱两个人，我也可以爱三个人，我可以爱世界万物啊。那为什么在这种状况底下，我不能说出我真的爱两个人的这个实话？说穿啦，都是因为你知道听到实话的人他会接受不了，你知道听到实话的这些人他们会生气，他们会愤怒，他们会觉得你荒谬。所以啊，人们会选择说谎话，关键都是在于听的人没有听实话的勇气。这个问题就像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是一样的无解。如果他们有听实话的勇气啊，也不会因为听到你的实话而发脾气的。有很多人说啊，实话是伤人，对，实话是伤人的，但实话也是一个最真实、不带任何隐瞒的话。所以啊，如果你希望别人对你诚实，前提是你得有听实话的勇气。不要你一直要求别人对你诚实，结果你自己听不了实话，那你只好逼别人说谎话，不是吗？我不知道大家认不认同我这个观点，因为我相信这个观点丢出来，大家一定会觉得荒谬、夸张，怎么对呢？说谎话本来就是说谎话的错啊，怎么会是没有听实话人的问题呢？这个都是大家的观点，我觉得很棒。我也不知道大家认不认同我的观点。如果你认同我的观点啊，请在留言处上面写下认同。如果不认同我的观点啊，请你写下不认同，并且描述一下你自己的观点是什么。其实你们仔细去评我说的这句话，人们为什么会说谎？是因为听的人没有听实话的勇气。
话说回来啊，这个问题就让我开始在思考，应该要教孩子怎么样说真话呢？我想了很久，我就想说，如果孩子有一天对我说真话，虽然他说的真话有可能会伤害到我，但我一定要赞美他。因为只有说真话，这才是他自己。其实要避免长大之后啊，一直在寻找怎么样做自己啊，还倒不如让他在从小的时候就知道做自己的重要性，让他知道说实话的重要性。其实做自己很重要。我们现在有很多时候啊，都在说别人想要听的话，说到最后啊，其实我们都忘记了怎么做自己。如果今天孩子跟我说谎话，我也一定要鼓励他勇敢地说出真话，并且保证他说出真话，我绝对不会处罚他。不过我相信很多家长一定都是这样，就是鼓励孩子说真话，结果孩子说出真话以后啊，还处罚他。如果孩子说出真话你还处罚他，那你就真的在孩子面前成为一个真正的骗子，虚伪的骗子。是你让人家说真话，人家说了真话以后你还处罚他。所以今天从汉密尔顿这部电影《来自星星的傻瓜》当中，其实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就是这个点。如果我们每一个人都像是外星人来到地球的时候，每一个人我们的沟通都是从心里面发自内心的跟别人沟通，说真话这件事情就不用害怕伤人，对不对？如果你喜欢我带着大家一起去动动脑，去思考一些人生的问题呢，请你订阅我的频道，也期待你跟我分享你的人生观点哦。今天的从电影看人生我们就到这里，下一次再见哦，拜拜。आयो रे भाया रंगीलो मेहमान छोरा छोरी फर्क न समझे मारे सब पे छलांग हो आयो रे भाया रंगीलो मेहमान अरे छोरा छोरी फर्क न समझे मारे सब पे छलांग मरवाएगा तू पिटवाएगा तू मत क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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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घर की छोकरो आयो रे बढ़ के हारो मेहमान अरे घर की छोकरो आयो रे बढ़ के हारो मेहमान पचरंगी पोशाक पहन तू कौन गांव से आयो तू पटना से या पाटन से या पटियाला से आयो पचरंगी पोशाक पहन तू कौन गांव से आयो तू पटना से या पाटन से या पटियाला से आयो तेरा नाम तो होगा भाया रे जो स्कूल में था लिखवाया रे तेरा नाम तो होगा भाया रे जो स्कूल में था लिखवाया रे हो तेरा कोई पता तो होगा राशन कार्ड अरे बादल चीर के टपका तू या आया धरती फाड़ मरवाएगा तू पिटवाएगा तू मत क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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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अरे घर की छोकरो आयो रे बढ़ के मारो मेहमान घर की छोकरो आयो रे बढ़ के मारो मेहमान अच्छा है जो खो गई यादें झगड़ा ना तकरार अच्छा है जो खो गई यादें झगड़ा ना तकरार अरे ना तो किसी से लेना देना ना कोई सर पे उधार प्यारो तू लागे भोलो तू लागे मत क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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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